哎，今天我们来搞这个，这是一个 iPhone 6，客人密码忘了啊，我们要给他换一块板儿。这一个是一个64G 的无指纹的主板，新拆机。拆任何机器之前，我们先去卡槽啊，这个是一个习惯啊，好习惯。这个老机器了啊，这个是屏幕是很好拆的。小米螺丝刀，iPhone 的螺丝啊，我是习惯按这个孔位去放，从哪儿拧下来的螺丝就放哪儿。先拆电池的排扣啊，排线扣，这也是一个好习惯。换主板，屏幕就不用动了。这个理论上这个屏幕是原装的。啊，加热板加热啊，拆从这个有任何有胶的地方，我们往下拆的时候不要凭蛮力，加热一下什么问题都解决了。80度啊，加热2分钟，很快就好了。这个电子胶。啊，加热完了啊。这个拆下来先。哎呀，白加热。我们从下往上慢慢拆啊。
这个再装回去啊。拆主板不是拆后壳啊，这个跟上一个机器弄混了。拆后壳需要拆所有配件，拆主板不用，只把主板拆下来换上去就可以了。扬声器没插，听筒、主板。我们把这个也给它装回去。这个换电池的时候把它拆下来，这样的话容易清理电池胶。天线。主摄像头，这里要注意啊，这个地方这个封胶下边有一颗螺丝。调整一下，一会儿忘了。主摄像头，然后